看到这两个字，你们可以想到一些什么词，然后大家可以在每一张纸上写一个你想到的词，然后贴在这个下边。在南这边有朋友写到力量、刚强、潇洒、打游戏、责任、不收拾自己。那女这边有一些乳房、阴柔、美丽、温柔、独行、危险。哇塞，太有安全意思了。就女人就应该温柔，女人就应该奉献。为了家，靠家还是？为了家庭放弃自己爱好工作。谁写的？我想这一个词是叫性别特征，性别表达，性是一个社会规范，性别到底是什么？是不是一些女生应该做的男生应该做的我们就不能交换了呢？是不是一定非要有中间这一条线把这两个词隔开呢？这个游戏就是想让大家去多想一下，我们能不能把这些标签兑换。初中之前以为就是其实大家都跟我一样，就是大家都是其实是觉得自己是男孩，但是在医院就是被说你是女孩，所以大家都在当女孩，其实大家都想穿裤子或者就是在化妆。我以为大家都跟我一样，但是我发现就是小学5、6年级初中上开始上初中的时候发现就是不一样。对，就好像那个在学校里只有我是这么想的。最开始我也以为就是我自己是同性恋，但是我并不觉得就是自己是作为一个女性喜欢女性，所以我觉得还是就是不太一样。然后在维基百科的那个相关，我发现了跨性别。然后当时是我小学，不是，是我初中2年级的时候吧，就发现，跨性别这个词。然后我出柜的是我初中3年级的时候吧，最开始我母亲也是不太那个，我觉得我母亲她是非常爱我的，但是可能不太对 LGBT 有了解嘛，所以因为当时我交往就是开始交往的那个第一个就是女朋友，然后她就跟我说，如果你跟女孩那个接吻的话，我会就是鄙视你这样的。我妈突然那么说，我就有点伤心了，然后就哭起来了嘛，然后我就跟我妈说我不觉得自己是女孩这样的。我母亲花了1年半的时间来理解我，开始理解我，然后对我在我第二学期的差不多最后的时候，我开始打了雄性激素，是我16岁11个月的时候。我的感觉就是以后自己能就是越来越接近我自己喜欢的自己的样子了这样的。然后我在17岁8个月的时候做了平胸手术，我母亲跟我去的，然后现在是18岁5个月6个月。